每次丈夫都是倒头就睡，在女人看来自己更像是一个工具。她无力地捡起地上的衣服，看着镜子中憔悴的自己，她似乎已经厌倦了现在的生活。丈夫早已不再是那个意气风发的少年，每天从早睡到晚，让她看不到生活的希望。她像往常一样帮丈夫做好了早餐，将一切都打理得井井有条。而此时丈夫还躺在床上呼呼大睡，即便她上班前习惯性的跟丈夫告别，可丈夫却只是简单挥手敷衍了事。女人失落地走出房间，上班的路上她不禁流下了泪水，家庭的重担压得她难以呼吸，懒散的丈夫更让她感觉无从依靠。而家中的拉姆一直睡到中午才起床，看到妻子留下的爱心字条，他立马去厨房里寻找食物，接着像往常一样躺在沙发上，打开从小追求的动画片，看着里面幼稚的场景，他哈哈大笑，吃饱喝足便在睡梦中度过一整天，直到晚上加班到深夜的妻子回来才将他吵醒。拉姆甚至早已忘记时间，还问妻子今天这么早就下班，而妻子却无比委屈，只是冷冷地告诉他现在已经是深夜。进入房间，早上刚收拾的屋子早已凌乱不堪，小美气愤地关掉电视，心中的委屈难以言表。可即便如此，她还是一如既往地做好晚饭，接着体贴地帮丈夫端到跟前。可男人早已习惯了这样的生活，面对妻子的无微不至，他只是死死盯着手里的小说，对妻子的付出视若无睹。到了休息的时间，小美依旧像是个工具，丈夫从未对她的感受有过一丝关心。直到第二天闹钟铃声响起，糟糕的生活每天都在重复，小美时常躲在卫生间里哭泣，可即便如此，她也无法逃离这生活的枷锁。回忆起两人初次见面之时，那时的小美可谓天生丽质，是学校公认的校花。拉姆为了能在演出现场引起小美的注意，直接在众多追求者中杀出重围。他拿着鲜花冲进演出现场，一颗炙热的爱心也成功赢得小美的青睐。然而婚后的拉姆却判若两人，似乎唯一的交流就是发泄欲望，他从未对小美的身体有过一丝爱惜，这让小美不得不每天吃避孕药，保证不会影响工作。她瘫坐在地上，已被生活压得无法呼吸，而丈夫却不思进取，整日浑浑噩噩。她已然无法在这看不到希望的婚姻中继续坚持下去。这天，小美终究下定决心，而丈夫完全没有察觉到妻子的异常，甚至起床后还说今天为什么没有准备好早饭，然后像往常一样开始看起了自己的小说。小美问丈夫有没有发现自己的变化，而拉姆却是满脸不屑，随便看了看便敷衍是不是买了新衣服。他这漠不关心的样子无疑让小美更加绝望。此刻她才意识到丈夫已经很久没好好看自己一眼了。小美无助地哭泣，接着便提起了1年前的过往。原来当时的拉姆梦想成为一名作家，而小美则是无条件支持，不但独自扛起了家庭的重担，还每日照顾拉姆的生活起居，让她进行更好的创作。虽然一人养活全家让小美有些力不从心，但看着勤奋上进的丈夫，她却能感受到未来的希望。然而随着时间的流逝，丈夫往日那雄心壮志却早已面目全非，不但从没完成过一部作品，还整日躺在家里对着动画片贪图享受。而柜子里提前准备的纸张和写作工具，现在看起来更像是个杂货铺，甚至很多东西连包装都没有打开过。听着小美内心的话语，拉姆不知该如何反驳。他一直把小美的付出当成理所应当，却从没想过自己存在的价值。他不知道小美在无数个夜晚默默流泪，更不会想到那逐渐冷却的心有多么渴望得到温暖。小美表示自己已经思考了很长时间，她不想再坚持着没有希望的婚姻，却又不知道怎么跟你提出分手。小美起身来到拉姆身边，似乎此刻的拥抱就是跟丈夫最后的告别。小美转身朝门外走去，而这突如其来的变故让拉姆一时间难以消化。డిన్నర్ కేం చేయమంటావు? చైనీస్ తింటావా? I said fucking break up. Break up means break up. You don't understand. 眼看小美是认真的，拉姆也终于意识到这意味着什么。他赶紧起身追出门外，可却并没有丝毫道歉的意思，而是认为小美嫌弃自己没钱才选择离开，甚至当着众多街坊邻居的面指责小美背信弃义，忘记了当初的誓言。小美告诉他自己爱着的那个拉姆已经变了，以前他是爱我的，而现在的拉姆只会劈开我的腿。说完便气愤地坐上汽车，看着小美渐渐远去，拉姆心中五味杂陈。他气愤地回到房间，直接打碎了小美的照片。他觉得一切都是小美的错，自己不是没有努力，而是需要一定的时间。既然你现在选择抛弃我，那我一定会做出点样子让你刮目相看。他坐在电脑前不眠不休，经过2年的努力，也终于小有成就。接连发布的作品纷纷备受好评。拉姆迫不及待地来到小美公司炫耀，他想告诉小美自己不是不行，只是需要时间而已。但小美却不以为然，因为此时的拉姆根本不懂自己想要什么。或许相对于拉姆有多成功，小美更希望他能真正关心一下自己。拉姆被赶出公司，这让他无比气愤。
为了能跟小美好好谈谈，他甚至在公司楼下蹲守一整天。拉姆想小美给自己几分钟时间，而小美却气愤地告诉他：జీవితాంతం నీతో గడుపుదాం అనుకున్నా మొత్తం పాడు చేసావు ఇప్పుడు 5 minutes అడుగుతున్నా I don't have fucking 5 minutes for you接连的拒绝让拉姆备受打击。回去后，他躺在沙发上不再挣扎，因为不管再怎么努力都没法让小美回心转意。就在这时，突然一阵门铃声响起，拉姆出去查看，没想到小美竟出现在眼前，这让拉姆激动不已。看着心心念念的小美回到自己身边，他立马上前将对方紧紧抱住。本以为小美已经回心转意，却没想到接下来的话瞬间让拉姆愣在了原地。3 రోజుల్లో నా పెళ్లి దేవుడి దగ్గర పెట్టిన ఫస్ట్ కార్డ్ నీకేస్తున్నా and I don't want you to think that I cheated on you because I didn't అందుకే నేనే తీసుకొచ్చా。显然这样的消息让拉姆有些无法接受，他愤怒地打翻小美手中的请柬，然后用犀利的语言说出很多伤人的话。突如其来的打击让他没办法控制自己情绪，这让两人原本支离破碎的关系更是雪上加霜。小美失望地转身离开，本以为会得到拉姆祝福，却没想到换来无尽的羞辱。很快来到小美举行婚礼的日子，拉姆还想试图挽回，他告诉小美自己前面说的那些话都是言不由衷，希望小美能再给自己一次机会，而小美父亲却不想两人再有任何瓜葛。拉姆再一次被拒之门外，他知道以后小美将彻底在自己的生活中消失。回家的路上脑海中一片空白，结果一个没注意刚好和对向汽车发生了碰撞，只见对方凶神恶煞地来到拉姆面前，而拉姆也看出了对方似乎来者不善，果然还没等他开口就被对方送来一个大耳光，拉姆被打倒在地，可他却并不在乎。对于生无可恋的他来说，此时的毒打只会让他僵硬的身体找回往日的激情。拉姆直接用脑袋撞碎对方的车窗，满脸的血迹让他显得霸气外露，而这不要命的做法显然让几名混混也有所忌惮，他们不由连连后退。眼看拉姆冲过来，几人吓得赶紧转身逃跑，可拉姆当然不会放过这么好的发泄机会，他快速上前，3拳2脚将几人放倒。面对嚣张的混混头子，他拿起一块大石头直接砸了下去，而他这冲动的行为，2年的牢狱生活也是在所难免。在里面的这段时间，他对人生有了新的认识，往日的稚嫩早已消失，取而代之的是深邃的思考和内敛的气质。到了拉姆出狱这天，一群记者突然蜂拥而至。原来在入狱期间，拉姆的作品早已火遍大街小巷，而这部作品正是他的亲身经历，和小美从相识到相知的美好过往。书籍的爆火让拉姆一度成为名人，很快就被邀请到了发布会现场。站在台上，拉姆思绪万千，他想让每一个人知道，人生没有返回键，有些人错过了就是一辈子。希望大家都能珍惜眼前人，他们或许不会时刻给你惊喜，或许偶尔会有争吵和矛盾，但正是这些平凡又真实的点滴，构成了生活的温暖底色。当你习惯了他们的存在，可能会忽略这份陪伴的珍贵，直到某天突然失去，才惊觉那是我们生命中最珍贵的财富。或许此刻拉姆才意识到，曾经的他不小心弄丢了自己的全世界。发布会结束后，他独自来到公园，坐在长椅上回忆着往日的点滴。这时小美的父亲突然出现，他告诉拉姆，在你入狱的这2年时间里，小美每天都以泪洗面，她从未真正把你放下。婚礼那天你刚刚离开现场，小美就在众人面前取消了婚礼，因为她知道自己内心爱的是谁。得知你入狱的消息，小美就再也没踏出过家门。她知道你每天都在煎熬中度过，自己甘愿和你受到一样的惩罚。父亲说完便转身离开，而拉姆也不禁流下了泪水。当他一转头，小美正从远处缓缓走来，她终究选择直面自己的内心，和拉姆再续前缘。2人见面，坐在长椅上，没有说一句话，或许没有任何话语能表达他们此刻的心情。小美缓缓躺在拉姆腿上。సారీ యామిని, నువ్వు నా వల్ల పడ్డ బాధంతా చెరిపేసి మళ్ళీ మన కథని ప్రేమతో తిరిగి రాయాలనుంది. ఇంటికి రూట్ తెలుసా? గౌతమ్虽然经历一番坎坷，但2人终究和好如初。不得不说，长久的婚姻需要双方的共同努力。如果一方过度索取，将对方的付出视为理所当然，那终究导致感情失衡，让生活面临危机。放眼看去，那些能够长相厮守的伴侣，他们纷纷懂得相互尊重，珍惜对方的付出。只有双方都积极投入，共同面对生活中的风风雨雨，不断调整和适应彼此的变化，才能让婚姻之树枝繁叶茂，爱情之花不败不衰。